除了风景区人很多，游乐园也出现了人潮，业者把握机会抢客。云林剑湖山推出优惠，比起一般假日人数增加了两成。至于南投这里的九族，预计是在3天会有10000名的游客到访。还有台中的力宝乐园，则是搭配了20周年庆的活动，预估3天连假会吸引10万人。台中天气好，民众趁着连假来到力宝乐园，好好的放松一下。除了玩水，路上乐园内海盗船、云霄飞车到处都排满游客。园方说，3天连假，目标要吸引10万人入园。同样有着水陆双乐园的云林剑湖山，人也很多。乐园内的 VR 游乐设施吸引了大批民众排队，业者说因为优惠活动的关系，让游客增加不少。我们在国庆年假这几天呢，我们的入园人数大概会比去一般的假日来成长个20%左右。另外南投九族则是搭配赠送日月潭缆车的门票，吸引民众购票入园。哇，还会自己滑下去不是吗？那就是日月潭。业者说年假首日天气不错，各种水上设施最受欢迎，预估3天年假会有10000人次入园。华视新闻，吴立安、张春峰、吴建宏、周大祥综合报道。